between the Protoss and Zergs who represent each region. Not only did he advance to the GSL Finals two consecutive seasons, the Protoss player has also made it to his first ever WCS Global Finals. Trap. After taking down the GSL champion at GSL versus the World, he's proved how fearsome a Zerg he is. He Laser. After achieving a hat trick by winning BlizzCon, IEM World Championship, and GSL, he soared to become the best Zerg of GSL, Rogue. Qualifying for BlizzCon four consecutive times, he cemented himself as the pride of North America, the circuit's strongest Protoss, me. The Zergs and Protoss of both sides have armed themselves to the teeth with their abundant experience and stellar skills. 2019 WCS Global Finals, Round 16, Group D.처음 온 걸로 끝나면 그걸로도 또 안 된다고 생각해요. 그래서 이번 블리즈컨도 잘하고 내년 내후년에도 계속 좋은 성적을 거두고 싶어요. 저는 내심 병열이 대신 준호 형이 오기를 바랬어요. 그 부분은 살짝 아쉽고 어느 조에 들어가도 확실히 블리즈컨이니까 쉬운 상대가 없겠구나 이렇게 생각을 했어요. 아무래도 좀 아쉬운 부분이 있어요. 솔직히 저희 조의 외국인 선수들은 그냥 할 만한 상대다 이런 생각이 들어요. 제 스스로만 잘하면은 제 경기력만 나오면 이길 수 있는 상대라고 생각해요. 릴레이저랑은 방송에서 붙어본 기억이 없는데 근데 이번에 조에서 올라가려면 승자전에서 올라가는 게 제일 편하겠다라는 생각이 들어요. 최종전 가면은 너무 어려울 것 같아서 릴레이저랑 할 때는 꼭 이겨야겠다는 마음으로 해야 될 것 같아요. 일단 미국에 가서 경기를 하려면 8강 이상을 가야 되잖아요. 꼭 8강 이상을 올라가고 싶고 16강은 8강 이후부터랑은 명칭부터 다르잖아요. 꼭 높은 곳까지 올라가고 싶어요. I think BlizzCon is the most important tournament of the year, maybe together with IEM Katowice, so I was very disappointed last year that I didn't make it, but I was not performing as well as I should have performed. So yeah, last year was a bit disappointing for me, but now I think it's back to normal, so I made, this is my third BlizzCon I think. So yeah, I'm happy about that. I'm also pretty satisfied in my group. I think it would have been way harder. Most of the groups are pretty even, besides Seral group, which is absolutely insane. And yeah, I'm fine with my group. I think the only Korean player that I'm actually scared of would be Maru. And any other Korean, I'm fine facing against. So yeah. Well, I think the GSL versus the World run didn't really give me that much more confidence. I'm just generally pretty confident in my skills and I know I prepared very well. So yeah, I'm generally just confident that I can beat any of the opponents in my group. I think from Protoss players in Korea, I consider Classic and Stats as the top two Protoss in the world and they are on the tier bar themselves. And I think Trap is below that. I'm pretty surprised that he's ranked 2 in Korea. I think that there are better Protoss players than him. But obviously he's absolutely top tier, so prepared very well and I think I can do fine against him. But it's not gonna be easy. So I think my mindset right now is pretty good overall. I really want to go far in this tournament because every time I not perform very well in the WCS tournaments, I think to myself that I would just need to perform good in the gigantic tournament like BlizzCon and you know get the prize money back because a round of 4 here is like winning 2 WCSs. So I always think that it doesn't matter that I don't perform that well in WCS if I do well here. So right now it's just all about doing well here and
if I do well and get like top four maybe, I think it's actually very possible for me to do that. Then I'll be happy with my year right now.好，大家好，欢迎回来收看 WC 的 Girl Final。那目前要进行的是 Trip 对上 Eraser。那第一场是一个 PVZ 的 BO5 的较量哦。那这一场，老实讲，我觉得看第一场，我最想要关注的就是 Trip 目前的状态哦。我跟你讲，他们比赛的地方是在韩国。对，在韩国。哎，这就有差了。主场优势啊。主场优势。不过上次那个 Eraser 到韩国不是打赢吗？这么说好像没差。对。好，这边可以看到 Trip， 其实 Trip 在今年的成绩真的是非常好。对，你看他拿了四强，洛斯四强吧？对，四强，然后两次第二名。没错，而且他是几乎每一次都，就是总共三届嘛，他都进到四强里面，然后前面两次是亚军。对，算是今年表现非常稳定的。没错，不过还有点可惜啦，就是他，我记得他第二届的时候，大家都预估他要拿冠军，因为那时候是，大家都觉得他第二届冠亚军谁打？大可。哦，对，所以他第二届输大可，第三届输洛哥。没错，那第一届。第一届没有，第一届四强他输，到四强输谁？第一届输给马路，哦，马路是第一届冠军，哦，那时候马路还很强的时候，他现在还是很强，他后来就没那么强，对，只是大家好像都会打他而已啊，因为你要拿那个去年的成绩来比的话，去年他是4-8，哦，那不一样啊，可是你看，不懂他就算前面4-8，可他最后一刻栽在他队友身上，你不觉得那很可惜吗？真的，真的是这样子。而且你看他，连他这次他的采访都很好笑。他说这次没有 SOS。对于去年你输给 SOS 自己的队友有什么感觉？今年他没有晋级。对，今年我们不会在那边看到他。超好笑的。这去年真的是大家都因为其实去年真的很屌，因为去年是那个 Zero 嘛，他也是四战冠军嘛。对。然后对上 GSL 马路的四战冠军，这等于是刚好是各一方的霸主，他们可能最后会在这个。Blizzard Con 聚集，你知道吗？所以我也说了很多次，我费尽心思就是要去那一次。其实我去年对 SOS 是有期待，因为他每一次都拉尾盘。对，他每一次都在，他有一次冠军也是拉尾盘。对啊，你看他，可是他把那个他把马路打下去后就输给 SOS， 真的真是够了。好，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第一场比赛Trip 对上 Eraser。地图是雷鸟。对，在地图左上方是 Eraser， 地图右下方的。这是金叶 Greenwings 的 Trip。好，那这张地图呢？雷鸟的话，基本上是一个偏中后期的运营型图，地图比较大一点。那也有很多虫族会喜欢在这张图虫洞生族。但我们前天的比赛在转播的时候就讲到这个容易出现虫洞，那个 C 五就虫洞。对，其实这张地图虫洞真的蛮容易出现的，因为它的那个腹地够大。而且神族这张图，打头的机会大一点。对，你上矿只要开得早，你虫洞只要没发现是一定死的，几乎是不太可能守住。没错。好，这边可以看到这是他们的历史战绩哦，2-0啊，只有交手过一次。一般来说，如果你今天是韩国选手对到非韩选手的话，交战次数都不会太多。没错。那个2-0，你不是说他送他那个吗？哪个送他？他是送谁冠军？送他吗 ？Trip 没有 ，Trip 是送 Nib。哦，送 Nib。对。好，我们看一下这一场 Trip 用什么战术那这边开始呢，也是选择一个正常的裸双，然后直接瓦斯狗吃。那 Trip 这边则是封自己的二矿口，他不是封三矿，他封二矿口。那会这样做是因为封那个二矿口的话，其实蛮怕。被快攻了，对，就是你前期的一波会比较难守。那当然，如果说对方前期没有快攻你的话，那你就省了很多的建筑物，就是你不用再额外再盖一排建筑物在那个二矿斜坡那边，你三矿比较好开。没错，这边直接在家里放个 VS 对，那 VS 盖的也是没有在藏的感觉。对，给他看没关系。对他盖那位就是要快一秒钟到邻家的感觉。对，如果你盖矿后会再更晚。好，那这边研发空门，同时间加速补工兵。对，那其实刚刚王虫应该有看到，那个空门并不是第一时间升的。对，因为神族要下 VS 的话，必须要再加上一个教士，必须要175期，那个时间点不会有225期，所以空门会晚一点。对，
好，那这边可以看一下、哦，这边雀儿的第一只僵尸没有先出去哦，他应该等第二只来才会出去，然后再把门口堵起来。然后来看一下这边第一只直接出凤凰来清王虫哦。好，这边想要绕狗，但是被僵尸发现。好，这边直接出第一只凤凰。哦，出凤凰。正常来讲应该会先出一只先知吧、啊？不会，出凤凰也可以。哦、出凤凰的话，凰接下来会凤凰后面接先知，然后接个可能两只、三只都可以。OK。那差别在你先出凤凰可以清视野嘛？但是你先出凤凰的话，其实比较怕被一波。对。但这张图被一波的机会比较低，大。对，虫洞机会可能会大，但是前期一波的机会比较小一点，所以他选择先出凤凰，清了王虫以后，再出那个先知去骚扰。没错。那因为他不想要让王虫飞进来看他家在干嘛。你要飞，对不对？那你想看我的科技，那你就升王虫速度吧，不然你是不可能看到的。哦。这边三个矿区都放下了孢子爬行虫，同时间狗叔快要好了。对，翠皮这边的三四期蛮早的，想看他等等是不是要跳什么白球转 VC 科技。那、啊、最近比较常看到的开局是白球那个 VS 过后的，先下 VR 开了三矿之后才下 VC 跟 BF。对，这个前天比赛也是这样的流程。对，前面比赛我们是播谁？Stace 哦 ，Stace 也是这样打。对，这个流程就是你如果被虫族如果说要去进攻他的三矿，他会有比较早会有一些基本兵来防守。对的，对，所以科技稍微晚一点。好，那这边两只教士去做一火力侦察，侧面则是凤凰跟这个两只先知要来赚一点便宜。好，那这边进去了，看一下这先知要怎么走，感觉要走中间哦。对，这边出到三只先知，啊，那个先 VR 的差别跟之前是 VR VC， 就是直接。VS 完以后用白球烧了啊，现在已经就刚讲，选择先 VR， 然后 VC BF 玩一点，把三矿稳定。对，好、啊，这边是三只先知。其实目前到现在为止 ，Trip 都还没有对 Elite 造成一些经济上的骚扰。Trip 很稳啊，可是他看起来好像，我觉得他要打一波哎，好像要搞事哦。我觉得他要打一波哎，因为他现在已经还有加速不朽，而且他补了五 BG。可是他的那个，他这个不朽出来应该是暗能进。然后就准备要打一波，好，硬杀，硬杀，没血的拉走，七只，五、哦、八只，九只，十只，十只，不错。他要死两只先知，十一只先知，他要死两只，他不会点，相信我，他还真的没点，我天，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他不是鲁哥，他不是。我以为你要说因为他是李雷子，这样说也是没错。好，这边直接出门一波，我觉得要直接一波啦、啊。这个他把什么炸了？他多炸一个兵，多炸一个兵，多炸一个兵。我、哦、这一波凶呢、欸。好，他现在还要演个戏，看他要去一直攻兵去三矿那边看魔王虫，他要盖矿给他看。哎、欸，我觉得伊雷森没有发现呢、欸。有吧？可是感觉太慢了，你不觉得吗？有啦，有发现啦。他这个太慢了，他补到66农，这时候才。第一批蟑螂出来，这时候门口已经压到门口了。哎、欸，但是不一定打得下哦。来，先杀一只王后虫。走，没什么兵。但是守这个斜坡是有机会守住的，嗯、因为毕竟在跟地刺有点精髓啊。你说直接卡在那个中间这样子？对，因为有结尾兽加那个地刺嘛。不好说。这个不一定打架，这如果没打架 ，Trip 亏死。我相信 Trip， 怎么单不朽？我看这个样子是很难打架，你知道吗？哎、欸，不能被喷。我他看起来不行哎、欸，他这个有点亏，他这个没打架真的太亏了。他放弃了，你知道吗？我知道他放三矿，不是三矿是本来就放了。对，但他放弃的那个关键是他开不拢，所以他放弃了。他看对方那个兵加上一个定制，应该是知道他的意图，所以他选择要转电光球。对，安息大丈夫能屈能伸，怎么那么像？好像看奈斯在打，你知道吗？我跟你超像的。你不要这样。哎、欸，可以隔一波。像奈斯不是一件好事，你知道吗？没有，这个感觉比较像是奈斯可能。有啊，你看转一点，各种转哎、欸。看他的打法。觉得奈斯立场这么棒吗？有，奈斯立场也强。好，啊，奈斯跟他分数没差多少。七八百而已好吗？七八百很多哎、欸！你怎么现在最近也开始睁眼说瞎话？啊，真出来可以全力的点这个。完了完了完了！就会从这亏死了。哇，亏了怎么办？如果今天是大可，
可能马上就结束了，但今天是 Eraser， 我跟你讲，应该是要提三本。如果说 Eraser， 果然马上放 VI， 也是啊，走 VI， 然后把橄榄虫做出来是比较稳的，稳的方式，就是扩大优势嘛。啊，我觉得这应该是很难打了。现在只能利用这个人机不朽来这边尽量拖延时间，同时让自己的猎光球赶快早点出来。那不过这边伊雷神也是就是很稳啦，他是先升三本科技线哦、喔，等一下可能会多线虫洞，然后看他走什么，走百升还是走 VS， 应该不会是百升吧？我觉得他应该是会提三本，走干虫，然后大龙。好，那这边把这个眼虫清掉，那侧面一样利用人镜哦、喔，不朽持续做骚扰。他刚犯了一点失误，你知道吗？他刚下螺旋塔以后，又下了一个 VI， 然后他把那个橄榄虫炸了。没事，没事了。对，他还发现、我已经盖过了。好，目前这边 ES 的四框准备要完成了。那其实 Trip 现在的经济是还可以的，但是他现在的科技事实上落后的有一点多。不过事实上我看一下这攻防没有我想象中的落差、欸。其实这边 trap 一攻也要好了。正常来说，神族攻防会比虫族快哦。嗯。所以他这个绝对是落后的。不过那个 trap 应该是要再打一波，在大王好之前，在大王好之前他应该是会打一波。不让你开悟空。你一开我就丢下来，嘣嘣，炸掉，就取消。可以。他是没取消，对吧、啊？太痛了，不愧是 Eraser， 好吧？漂亮，这边还有两只。你不觉得又好像又有打了吗？哎呀，在那个大龙干从出来之前都有的打了，那个出来以后还是有的打，只是看虫族的脸色。现在你看，好的，这次有取消。我不确定 Eraser 知不知道 Trip 四框开起来了。应该知道，应该知道，哦、知道。但是他可能不知道那个 trip 要成功。他第三、第四只巨象出来以后，应该是会直接打一波。在那个大龙好之前。不过我认真讲，我觉得 trip 的猎光球是控得很好的、非常好。我会有这样的想法是，他之前打洛格跟打马路的时候，他的猎光球基本上是没什么失误的。因为其实神族部队混猎光球以后，那个操作难度是倍增的。那如果你还有再加闪电这种一样要释放法术的兵种的话，事实上会更难打。好，这边双方人口都来到190。那这边看一下，这边三本已经好了，同时现在变这个大龙塔，然后地池抬起来。黄狗正在提。这一类子好像人口满哦，有啦，我想说他没有普飞，他现在这样子骚扰一下，顺便把人口腾出来要做大龙。没错。好，这边一样哇，主力部队全部被遭到，然后这一波兵还想走啊！好，来一波了。好，这一波其实很关键的，因为这一波如果没有打下来的话，就接下来就要面对的就是橄榄虫跟大龙。崔本已经想好了，他这一波如果没打下来，他会直接那个多 BS 转那个爆念出来。这个毒爆虫族这边是没有 OB 啊。好，一个人稳一点到后面。哇，这边没有 OB 耶，怎么没有顺便清一下重拍啊？他可能要用那个天启来照。哇，这来得及吗？好像来得及哦。是大龙吗？应该是来得及。这矿还打标。这样看起来应该是来得及。这矿还打标。这个想要把他自己主力给保存下来。啊，这边捞一波狗，但是这边其实 trip 很稳，家里都有放一些部队来做防守。同时间呢，在做双人镜，做两个人镜。同时电也在提哦，还有提这个人镜的移动速度。好，这边遇到白球，遇到那个毒爆虫，撞进来什么都没有，漂亮，一只都没有，啥都没赚到。大龙已经好了，好，哇。不过现在橄榄虫应该准备要做了吧？他还没有橄榄虫，还没有成型。
现在虫族都是随时会被捅爆、被捅穿的那个状态。对，现在很明显，他就是慢慢的在把他的帐腾掉，换高质量的部队。然后这边又绕了一批帐跟小狗、哦，那这边家里抓狂人在做防守，两只狂人在后面发呆。其实虫族送很多兵的、欸。对。这个对方球，对方是怎样？保龄球、啊。好，持续要绕、哦。其实我觉得是这样，就是他的送命有点送的，他的交换有点没有价值、嗯，对不对？他就是要换东西嘛，但是都完全几乎可以说没有赚到东西。因为你看、哦、现在的经济，你会发现其实 Trip 的存款跟气体都不少，对，是领先的。对，那这样其实，在第一波交换啊，事实上我觉得虫族可能不会有多有利，但是这边来看到这人镜，他是要投什么？主矿、啊，大规模通投哦。然后真的可能要考虑够一下，你知道吗？这些送掉还是有点亏啊。所以被 A 了。哦，他把他的辅飞换掉。哎，不是啊，这边他超送的。对，他就是要换掉嘛，他也是要换掉。不是啊，他把那些东西换掉有点亏啊。那没有必要把那些东西换掉。巨像很多。哇！刚重来了，刚重来了，丢球丢球！啊，糟糕了，这一场我们保守估计好不好？这样二十分钟，二十分钟，你干嘛迟疑了一下？没有，这是一定的、啊，只是我在想谁会赢的问题。嗯，因为沙 trip 还是有优势，他的矿五个矿，虫族也是五个矿。对，可是沙兵种已经那个虫族的组合已经快要慢慢的成型了。他等一下会一直盖包子爬行虫，嗯，盖满。对，然后慢慢的铺虫台压进来。对 ，Elaser 要赢这把，他不能主动进攻，对，他必须要等神族来打他，然后失误。然后他要赢的话，就是把虫族把神族打到干。所以你说二十分钟呢，那是比较乐观的说法。对，所以我是在想他要，就是要乐观啊，他要。神族跟虫族分别要怎么赢？他虫族就是要，Elaser应该是不会主动进攻啊，他应该就是想办法把神族耗到没钱，等神族来送。那神族就当然不想要让你归起来嘛，所以神族真的会去打，像这样的话就是有赚到东西了。然后可是在这边很有可能会没控好啊，这边可能会死光。这追猎。他刚刚就换了一个那个毒爆草，攻防没打掉。其实我觉得看这种情况下，应该先把攻防打了。你怎么看？他没有在控这边，没有控吧，对不对？他可能进去以后就觉得那些大概就这样了。然后神族的正面的话，就是要烈光球闪电，然后白球暴风剑，可能之后有航母。不过这边可以看到，其实 Trip 也是慢慢的把他的部队转成高质量的兵种啊。就是刚刚没有电嘛，现在转了一波电出来，然后混了一些烈光球。可那些电其实也难操作的，就是你的电会被感染虫定在原地，所以你要反馈到它也不容易。然后它等到你电快没了，它再一直过来再定一次，你的兵就会再被好像闪电应该是被定三次就死了吧？嗯，对，没错。哇。这边感觉好难打哦，干草好烦。我这边还可以利用这个射程优势去打这杀大龙，杀就打消耗战了。杀你看，伊雷泽的钱越来越多。对 ，Trip 的钱倒是没什么增加，也是很多。那他原本3000多。对。这边慢慢的换，用射程去占优势。之前遇到这个情况，有人说神族，就是我之前有遇到这种情况，就有人说神族把那个兵营一次补起来，把钱花完不就赢了吗？对，其实，这个巨象被堵嘞。对，其实这时候你把兵营补起来并不一定是好事，就是因为这时候打的是消耗战，并不是要什么你打完一波以后再把钱花完，一波把人家捅穿，不是，这时候应该是打消耗，所以兵营够用就好，不需要补到什么二三十座。对，怎么办？我觉得，哇，这个，我的天哪、啊！他下面的狂人士应该是赚不到什么。我觉得
现在的局势其实说真的，我觉得是进入Eraser想要打的局势。怎么样？重组都想，哎呀，哇啊，没招到啥？有啦有啦，4只啊，4-5只而已。那个不像是我刚其实更有可能是从正中间炸一波大的。再换一只去嘟，照一下。好，咱们看一下，怎么办？我觉得这场30分钟起跳了。啊，一定的啦，这得鸟哎。这张那个图有点大哦，然后矿也很多。哇，这地址真是……不开玩笑哦。而且他又是欧美人，又不是韩国人。对对，他比较不容易冲动，对不对？因为欧美人平常都是打大后期，他为了要保护他的工兵，用追猎跳过来，这样不是比较亏吗？如果追猎不会死的情况下是 OK 啦，但他是会死的，因为毕竟刚那个是三攻的毒爆呢，有点强哎，三攻毒爆。看一下 Trip 这边要转什么，他现在有很多钱，但他并没有马上刷兵，所以他应该是有想要转出什么高科技的兵种。对，可恶 ，Top 现在这边幸灾乐祸。你知道我现在播比赛前啊，我一开始播之前，我都会先讲说，希望今天播久一点。期盼自己奶自己的，对，哎，是有奏效的。你看第一天 ，Top 他们不是播到了7:30吗？对，我们第二天我们5:30就结束了。啊，是不是，哦，他们才7:30了，我以为他们是播到8点多。7:30吧，我记得7:30。像我都每次上来播，我就先跟导播讲这句话。那昨天呢？昨天我没播啊，昨天他们6:30。哦，6:30。哎，这边干重新送有点多，3只。哦，这波电还可以。对，那这个七哎，这几矿啊，1、2、3、4、5、6，阿东咪六矿取消。而且我们今天开播之前，我们就说今天总共有5场，没有意外啦，应该有5场的 PVZ。我觉得应该是四，如果照我的预测的话，应该是4场 PVD， 一场。PVP 对，有可能、最后一场 PVP， 如果没意外的话，最后一场 PVP。照我这样想哦，就不要第一场以 laser 就打赢 Trip。嗯，这是什么航母？对，所以他后期就是航母、暴风剑，然后白球闪电啊，然后圣母剑这样子。但是问题是，你还是打不赢这个组合，就是冲出这组合，冲出这组合是打人类打神族都可以，就是用这组合就可以。那以 laser 强，以 laser 就是强在这个组合。他其他前期可能还好，但他这个组合控得很好。哇，被嘟了，圣母剑被嘟了。然后他的蛋还那个分开放嘛，所以说我才那个、啊，暴雪才要把那个蛋改成比较一次要50。我总觉得神族好像有危险。这个组合从这个组合自由之翼就很强，但是在重现的时候有削弱。因为那个暴风剑打大龙有加成，对对，然后后来又把那个拿掉了。哇，总觉得这个交战好像有交战跟没交战一样，就轻轻松松就推掉这个矿。对，而且那个干虫的魔还有很多。哇，这毒符要毒好多吗？还然后还在毒了以后，在这边自己放那个环速立场，慢的要死。哇，这是侧面的一个多线呢，侧面有2只白球，哦，3只白球。这还有魔吗？哦，还有很多。哇，这个魔也太多了吧，这丢不完呢。而且那个受感染人类对空很强，所以他丢个几只效果就很好了。哇，我总觉得这一场神族还有2片矿了，还可以打。可是我觉得伊列神目前还没有所谓。什么的兵力交换，你知道吗？对，他就免费跟你，对，他都是用免费的东西去跟你白换呢，欸。还想爆啊？你是异化虫啊？异化虫还想爆白球啊？哦，这边只能打游击了，因为对方正面的部队实在是太强了。哇，这边也看到，其实 Trip 已经花到快没钱了。哇，这边定了，别想走！哇，这一波全送了！哇，白球很贵。天啊！
那群工兵，他是刚从那个武矿那边过来的。对。其实这一场交战的密集度非常低。那么其实中间那边加打之后，现在就是有点算是那种在打拉扯的感觉。他们就是打经济的、啊，是啊，双方交换了一下，大家又没钱了，所以再多挖一点。看他们其实都没有补农哦，他们都没有在补农，他们就是慢慢挖他们的钱。哎呀，知道这群干人虫不死，那个虫族续战力是非常非常强。好，这边要来多线。哎、欸，没有，他不知道多线，他这个人进是要飞到虫族的中间，或是后方，然后丢烈光球。如果烈光球丢出去被毒会怎么样？烈光球被毒还是人镜被毒？没有，就是烈光球丢出去了以后，他烈光球被毒，那还是会炸出来吗？我不确定，理论上应该是会，不然就是那个烈光球的那个炸弹会消失，只有这样种可能。我想这个框又掉了，他剩一片框。要没钱啦，不过 Trip 还是200人口啦，还是有希望的，在这个二十几只干虫的面前。哦，不对，32只，要没钱啦，好烦哦。白球都被毒了，好惨哦！他用受感人再去点，哦，我想他带他走，他等下一没了不就在那边屠杀不干虫了？哇，这只先知又被毒到，好会毒哦！我的天，这本已经要没钱了。然后之后不是抗之后那个干虫会改成那个毒不用研发，你刚生出来就可以毒了。对。读好读吗？哇，这边定到了！哇，不够远。哎呀，可惜，可惜炸一点点而已。刚没有，没炸到。那个烈光球最后没有炸出来。哇，输了。你说哪边输了？成都输啦。好，这边直接丢一波弹，然后堵起来。我跟你讲不好说啊，看来是没办法。那个受感人类没有电光。哇，太惨啦！好惨哦，这个。慢性死亡欸，走都走不了。然后重点是后面还有受感染的人欸，然后这边再刷一批狗，然后他的感染虫很多，然后却被直接打出了GG。差不多啦，其实我现在后期就是长这个样子，就是他那个感染虫，他会。像那个 Eraser 这场，就是他打到那个四矿开始，对，他就开四矿五矿开起来以后，他就开始盖包子爬行中猥琐，然后把他的大龙跟那个干虫做出来。他正面一交战，对，就是先丢一发定，然后同时把你最前面那几只毒走，就是你至少都会先死掉前面那几个被毒的。哎，其实我说一句实在话，我觉得这样后勤很无趣。你说神族打虫族吗？很无趣。不过他。还是会再继续改下吗？不是、啊，因为我刚刚从头到尾就是看到一件事，就是中期啊，却发现那个口不好打，他不打了，然后他回去憋嘛，但他找不到攻击的地方。对啊。然后他就归到大量的干虫跟大量的大龙，然后却不就毫无办法。你是可以理解我前天说的神族不会想要跟虫打后期的原因的吧？那我一直都知道是这个原因啊。可是就是老实讲，播起来是挺痛苦的。其实那个人类打虫族也是长这样，但是其实不会那么慢。应该说，我觉得这跟人类还有多线核弹跟 EMP 的关系、东西比较多破口，对，比较容易打一些破口。那刚刚的感觉是，而且你知道吗？他刚刚也没有用虫洞啊，对，他刚刚也没有用多线，就是他刚刚其实他刚刚打的是很龟那种的，就是他是在家里狂憋猛憋，他不进攻的，他就是在等跟你换。那因为像我们之前看洛格那个，我觉得看起来还蛮好看的是，他会一直不停用虫洞去，也会去打你破口嘛，他不会等。然后 Eraser 没有这样做，他没有，他就是憋。好，我们来看一下、这张地图，修眠者之镜在地图的左下方是 Eraser。Eagle Esports Eraser。哦，在地图右上方则是 Trip。其
其实近期神族最强的时候应该是在虫洞改强那时候的前一个版本吧。对，那时候 GS 应该我记得是八强里面有七个神族，七个神族一个虫族的样子。嗯，对，那时候应该是神族最强的。后来那个虫洞改强了嘛，虫洞改强以后整个世界就变了。对，现在还是虫洞稍微削弱一点的版本。之前那个虫洞是盖起来，你看到你还不一定打掉，因为无防。然后那个还那个那是快攻方面的虫洞墙，然后那个虫洞还有一个东西是它没有，好，它没有特别琢磨的，但那个其实才是虫洞改墙最大的点，就是它出来的速度，嗯，就是之前都是一只一只出来，它现在是一坨直接全部出来，对，不，然后还有就是虫洞变便宜了，嗯，虽然说刚刚以猎手都没有用到这些东西了，那他就赢了，对，但是那时候是但是现在有一个东西改强，就是感染虫的那个对空，那个弹的对空。对，对，那个弹对空对变很强，以前没有那么强。它是它伤害好像提升快两倍吧，嗯，还是两倍左右。哎，前阵子的版本还是有 bug， 就是它那个对空是无视护甲。对，它后来有修正。它原本是想说，哦，这对空太强了，那我把它攻击下修。就要下修的时候，它就做测试，发现哎，之前的版本是无视护甲的，他们那是 bug， 但到他要下去的时候才发现，哦，原来有这个 bug， 所以就变成攻击没下降，然后把那个 bug 修掉。对对，可是最后版本好像还是有修一点点攻击下来，但还是很强。你看那个空军对上那个受感染人类，基本上是没有什么抵抗能力的，要用闪电电，是神主要用闪电或是用那个巨像去清掉那个。对，但是实战上面你知道吗？你要用闪电去电对方的电那个弹，你还会被大龙攻击，因为你的那个闪电会在比较前面嘛，所以他大龙会直接攻击到你的闪电，所以你，然后而且你还被定，所以你要电掉那些弹也没有那么容易。那他刚刚其实也没有做飞马，有啊，他有做吗？他没有，他就干总督就好了。因为其实以前是用飞马拉嘛，最完全体是他地下干虫很多，然后大龙，他有大龙，然后他混了两三只飞马，对，然后用拉的嘛，用拉的，你走我就拉你过来。可是你这样一讲，其实我后来遇到的出飞蟒的也不多，就是你就直接用毒就好，一样效果嘛。对，你毒也可以拉回来，飞蟒拉也是拉回来，没错。而且差别在拉回来，它还可以伸出，还可以动。嗯，你毒过来它是不能动的。嗯，是的。好，这边很快速的直接逼提速狂，我觉得他这边要打一个冷静提速狂一波，怎么看？我觉得应该是这样子。不过杀了重打神也不是说无敌啊，只是后期目前神族遇到的状况就像刚刚大家看到那一场这样。对，但是虫族打神族难的地方就是在前中期要怎么去挡住神族的各种一波。对对，像刚 Trip 其实就是前期想打一波，但是被 Eraser 发现，所以他的那个斜坡那个地刺盖得非常精妙。嗯，对，然后上面因为那个是一个窄口打宽口，上面又一堆结尾兽，所以你是不好打上去的。哦，这个就是这是引刀转提速狂吗？他会先用提速狂去骚扰，然后再引刀出来。这之前那个有一阵子黑石的比赛也蛮常看到，对，就是那个也有啊 ，Nice 也有打在之前这个虚空之遗出比较那个前中期的时候的版本，就是过去第一波先用狂战士，好像提速的狂战士先骚扰嘛，然后后来转一波引刀，他等一下会再刷一波狂战士，然后下一波才是引刀。对，哇，这一场，对，像你看这一类是太偷了，对，一类是他偷爆了，哎，啊，这矿就掉了嘛，他现在已经二本好了，我的天。二本好是还好，因为神族又不是打一波，再刷一波，啊，可以再刷一波啊。神族不是打一波，然后 Eraser 在这个控兵这方面就很强 ，Eraser 是控兵强的虫族。哇，这些狂战士猛，对，你看真是够扛。我说实在，你仔细看 Eraser 的操作是很好的，嗯，对。不过他这场因为前期有点太偷，所以这狂战士伤到，而且等等那个引刀出来，哦不行，他有一个监察王龙做出来，其实 Eraser 感觉是有针对到一点点东西了，是不是？别说针对，这根本就是已经完爆翠普，你知道吗？因为你看他狂战士清掉了，而且他有二本，他升了一个剑刃黄忠，所以翠普这把战术是被完爆的。对，就好像就压过来了，就好像 Eraser 在打这场之前就已经知道翠普要这样打的感觉，是完爆他的。好，现在引刀从家里走出去，这个三框不能掉啊，炸了。对，那没有，情况有点不一样。我刚刚是要讲那个先 VS， 然后在 VC BF 就遇到这种情况，就是你三矿会守不太住这一波。好，不朽出来。
那这边是放下 BF 三矿，刚刚是取消了，现在重新再盖起来。引刀好像可以赚到一点东西哦。好，可以可以可以。三农，对，四农，赚到一点，赚到一点，六，赚到一点，七。哦，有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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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这伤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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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两只引刀换了十二、十三农。再一只，再一只。啊，可以。哎，那他是 shift， 所以他追不到他想杀那只。哎呀，死之前带一个。他对那只情有独钟。其他刚飙去他棒 A 说不定都看比较多。刚有个地方比较可惜，就是 Trip 他的引刀进去以后，他并没有第一时间让他的教室做一个双线。不然，他刚刚那个两线引刀加上一个双线的教室打这三矿农民，空的来的话，那个死可能是二十只以上。没错，不过其实已经是做的不错了。对，他引刀有还好，他引刀没有白白浪费。对，这边可以看到，现在经济已经有点拉开了。刚刚其实一度差到十五农左右。那现在 Trip 的三矿已经开起来了，那防御工事也完成了，那双方的农民 Trip 还是领先。这把跟刚才把比起来，就是神族，你看神族攻防是领先的，这是正常的，这是正常来说神族应该是攻防领先。咬一下，不错。然后现在工兵也领先，然后三矿开起来，虽然人口看起来是一样多的话，那就绝对是神族优势。是的。那这边我觉得，其实我觉得 Trip 他青铜胎的那个。感觉没有像那个 Stace 这么积极，你知道吗？但是他其实也有在清啊。Stace 就是把青虫胎放着当做是极了，你知道吗？对对对，因为他从年初的时候就这样子了。嗯，我那时候也学了一下他的打法，从此一蹶不振。不是啊，就是他那时候也是那时候下坡的嘛，但是他就是很注重青虫胎这件事，就有点像是人打虫的感觉。那一定要啊。对，人打虫也是很多人类，就是你也他的那个。运输那个什么运输机载出去，他医药艇载出去是不是来骚扰，是来清虫胎的？对，那个 innovation， 对啊，对 innovation 就是这样子啊。应该说人类的第一波两船兵出去不是要打东西的，他都是要打虫胎。他给你压力，然后其实他的目的是限制你的虫胎嘛。对，對那个 stats 也是比较属于这种。其实 trip 也会啦，你看他现在的目，他现在在做的事情就是在清虫胎，不要让他虫胎太快扑过来。對，奇怪我。我在想，是不是我看太少 Eraser 的 PVD 了？嗯，因为啊，他说 Eraser 就这样子、啊，他的打法真的没有，因为他的 DVD 跟 DVT 是不同风格的。啊，不是 啊，DVT 跟 DVP 有无敌打法，啊，你 DVD 没有啊？哦，没错没错，所以因为他目前打起来，我讲一句比较实在的啦，我看大可，我看书本，我看洛哥他们打 P。啊，不会这样子，我都觉得很好看，就是我会觉得说，他们不是在家里等待对方过来，然后过度，他是会在任何时期还是会有一种进攻的感觉，你知道吗？哦，有啊，他刚刚要进攻啊，可是他突然打不下，这把他不会大龙了，这把他应该是要打的是，目前看起来像是等应该是会有一波刺蛇加那个毒爆的一波，嗯，看起来是这样子，但是他搞不好等一下觉得哦很稳定的，他三门就是。按下去了，对，他在目前是在没有放币，看他升的是那个哦，放了，刚才撞到，很好，所以他这个蟑螂，他这个刺蛇加那个二公狗毒爆，应该只是为了要防守，而不是进攻的。对，好，这边看到毒爆，有没有看到？有没有看到？好，再杀一点农民。好久没看到这个毒爆，应该是可以变好。哇，这样，我觉得会炸到呢。应该不会，他是 trip， 他是 trip 是不是？对，不会炸到。来，我们来看。不会啦，不会炸到他。等一下工兵会拉的。这两个闪电和哦，好，他是雀板，7100分，真的别闹了。他现在好像没有7100，他曾经是7100。好，你知道他很强吗？我知道他很强啊，我说不是，我知道他很强，可是他最近比赛真的很颓。我知道7100什么概念吗？我知道7100就是，譬如说你收到 innovation， 你打他胜率70%，八成，这样才可以7100。哦，我不是说尹德轩，我的意思说尹德轩蛮强的，只是他这次没有进田中赛就是了。尹德轩太养生了，你知道吗？你说怎么说？他就是年初舒服拿一个那个什么 W 什么 G 的冠军以后，10万美，对，觉得很舒服，然后就一直舒服到现在。他那个接手也好像32强就挂了。对啊，他那个 WSG 10万美很多是吧？300万。好，这边要进攻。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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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闪电加不朽，他要怎么打？他要靠那个毒爆去把那个闪电炸光才有机会。哦，这毒爆其实挺多的。好，这边要进攻喽，刺蛇加毒爆。
这个感觉很难守呢，看这电怎么样？哇，那个毒霸完全没办法近身。哇，这个毒霸还没进身就已经被电光了。霸完全没有做到事情啊，雪哥，这个已经是电的非常完美了。对，但是那个刺城很多，刺城还在输出，不朽者快倒光了。哇，不朽者快倒光了。哦，这边有多线，这边有多线。对，但家里。 家里守住吗？可以可以，先刷个关系。哇，有票亮，哇，这个守多线的。然后那个正面，伊雷泽家里还被骚扰。对，漂亮。可是我觉得这个骚扰没赚，这骚扰没有赚。有啊有啦有赚啊有赚啊。那狂狮很强哎，这狂狮也太坚挺了。对啊，好，继续，哇，继续。哇，这一场其实可以看到最后这一波，因为刚刚那个地形，我说实话，对神族不是那么好守，因为他很开阔。不如这样说，是伊雷泽找一个非常好的。 点去打，他把他的阵型摊的一个非常好，那个大概已经有，就整个半弧形了。对，但是他能够赢的关键，如果今天换一个人来操作，可能不会赢哦。换一个人来操作，刚刚那个矿可能掉了、哦，但是今天 Trip 刚刚闪电加立场，把让那个毒霸完全没有办法近身。没错。对，所以拖了足够多的时间，让他可以再从后面再多刷一轮兵出来守。哎，他在刚防守的时候，他还。 就是用冷静到对方家刷了一轮兵，对，让对方兵没有办法再往前线续。对，其实刚刚Trip做了很多操作跟细节的东西。主要还是闪电真的电的好，闪电跟立场放的好。对。不然的话，他刚那个兵，对，是被打刺蛇打不太动。不过说真的，他也是在前中期占据了一定的优势，才打到刚刚那个样子。他如果前期跟雷鸟刚一样的话，可能那把就刚第二把也贵了。对。那个引刀有砍到，真的是。 真的是精妙，因为伊雷泽的开局应该是玩克Trip，因为他二本很快，对，就 Trip 他的刀绕了绕路过去了，这 Eraser 没想到，对，我想说你该来的时间点没来，那你应该就不是了，就他就是玩了，因为他从家里在另外刷，所以那个到的时间我真的晚快一分钟，因为我刚刚看了一下、哦，刚刚四分半的时候二本就好，也就是说他三分半就升了，<笑>对，很早，那很偷哎、欸，就是他。 狗术按了以后没有停嘛，没有停，然后接下来再一百七就直接按二本。他这个有个好处，你神族敢打龟，他直接三本就好，就变成第一局那样。哦，也是。哎，这个打法我知道，因为之前有这个打法有来打 T 的，就是 T 他可能想要直接跟你打二攻二防那个timing，他就直接三本就好了。对，那他十分钟大龙。对啊，打神族也是啊，神族你他早早开让你三光开，一副没有要进攻他的样子，他三本就按下去，那等你出门的时候大龙已经好了。对。 然后就变成像第一局那个情况，大龙干走。没错。好，我们来看一下、哦、这张地图，魏城哦，在地图左上方是 Trip， 在地图右下方是伊雷泽。那这张图其实公认的，我公认了，我觉得这张图是重墙。对。重墙哦。对。你知道你打天梯的时候有没有去看自己的胜率？有啊。这张图胜率高吗？很低。你知道很多神族这张图胜率很高。为什么？ 不知道，我自己也是。打虫族也是。我胜率最高的两张图就是雷鸟跟这张，然后其他都50%上下，就这张图是60%以上，所以蛮特别的。某种程度上，这张图神族应该不劣势。对，主要是因为它好开矿吧？它好防，它矿好开好防守嘛，所以神族比较不怕，你可能前期就被捅穿之类的。但相对的虫族也好防守。对。 这张图其实有个啊，其实也不能说这张图雷鸟也可以，就是虫族有一个打法是两矿，然后直接摆身虫。哦，然后从洞到那个另一边的那个四矿那个点位嘛。对，然后那个地方神族就很难去挡嘛，然后下面也虫洞。不过我觉得这场比赛应该不会这样出。好，这边很快说 BS 哦。之前有一场好像是大可打洛格的时候。 好像是大可就这样打，冲打冲哦，然后数百升，然后再雷鸟。这张地图啊，事实上，像我最早玩这张图的时候，我原本以为说这张地图 T 打神族打虫族都有的打，因为一开始以为那个坦克有一些价点是可以利用的，但自己打多了以后又发现一件事情，就是这张地图它绕路的路线很多，中间其实很宽广。 对，你架到了高点，你以为你架到高点，但事实上它并不是很多东西可以依靠的。它变成说很容易被你四边包夹，然后很容易就直接全军覆没。再加上这张地图，它矿又多，其实严格说起来也蛮大的，就是
打起来不是那么好打 啊。我知道为什么打这张图胜率高了，因为人类把这张图 ban 了。哦，呵呵，是啊。所以我打人类打少，所以正常人类是会 ban 啊。像我之前就有很仔细的去看每个人类在打这张地图的胜率跟战术、啊，老实讲真的都不高。然后这张图好防守。对。啊，我上次不是有跟大家讲说可以去看那个 TY 的教学视频吗？对，他有一期就在讲人类在每一张地图上的应用，然后哪一张哪些地图人类真的不好打之类的，他都有讲。然后不用担心他讲韩文听不懂，因为他那边很猛，他有一个可以，他有一个关，他有个 MOD 吧，把他讲的话即时翻译成英文，然后对岸又把英文翻译成中文，所以你都看得懂。有兴趣可以去找看看。好，那这边看一下啊、喔，这边一只凤凰，海妈妈杀三只、四只、五只、啊，四只。这个地方其实有个选择。这件事情之前我跟那个 Rex 跟 Nice 有讨论过，然后后来我在那个 Rex 对上 Nice 的一场比赛中，他有做。对。啊也成功了啊！那件事就是，你一只你看，像在凤凰跟先知进去的时候，他不是把后筒抬起来吗？然后他没有抬。他可能那个，你看他可能他会抬后虫嘛，然后抬完以后，那个包子爬行虫会先打，因为你的凤凰先进，他会先打凤凰嘛。那等到你先知开始进去射的时候，他会射你的先知。对。那这时候你就可以做一个操作，就是你可以考虑做一个操作，不没有没有绝对答案，你可以用你的包子爬行虫去打那个凤凰。对。就你手动去打那个凤凰，因为那个凤凰通常反应慢的他会死，但是你打先知通常先知不会死，因为。他就在控先知，他在控先知，他不是控凤凰，他是控先知，所以先知可能会变，你可能最差的情况就变成先知跟凤凰都没死，对，然后都半血。那如果说你打凤凰的话，有可能凤凰会死，然后先知跑掉，然后先知本来就一定会跑掉，没错，对。但是也有另外一种，我们讨论的时候也有另外一种情况是，你不打先知，那先知是不是血就很多啊？他就可以杀更多农民，一直打，对对对，所以这我觉得是没有标准答案。不过在最近的一次我看那个瑞斯打 Nice 比赛中，他是有点凤凰的，没错，啊那个凤凰也确实死了，对，不愧是 Nice。对，不是，那是最后赢了，那是最后赢。哎、欸，他赢不是你这样讲一讲，你等于是绕了一圈在嘴 Nice 的。不是，我不是那个意思。好，我懂了。啊，确实死了。对。啊，哎、欸，那场比赛胜负是谁？我有点忘记了。我忘记。我有点忘记是谁。我只是觉得你讲那么多，我突然觉得你好像不是在讲真，你只是绕了一圈要损一下 Nice。没有，不是那个意思啊，Nice 很强啊。哦，对。哦，刚刚我们在谈笑声，这边已经杀了十农了。这个 VS 事实上是有钻头的，对，同间自己的三矿已经开起来了。哦，这个局势，哇，这个立场，这个、哎、可惜，杀的局势完全是神猪想要的。对，还吃了一波狗。对，这边还吃，白死了。那个狗在里面就又杀了一只龙，知道吗？有一只龙比较靠近那个被立场隔到的那个狗，然后他把它咬死。对，这边是目前这个局势神猪想要的。然后你看哦，刚刚有提到的这件事情，今天这一场就发生，他是先 VR。开三矿之后才下那个 VC， 对 BF 升攻防，所以他这时候会有不朽者可以挡这一波充足的要进攻三矿。哎、欸，他走到一半又回来，哇！这三只先知事实上有做到蛮多东西的哦。其实这个跟第一把的 Trip 的这一把跟第一把流程是一模一样的，先知然后 VR 开三矿啊，这边 recall 对，但是这一把骚扰就很到位，哇，转，我、哦、这很赚哎、欸，对、啊，这前前后杀了20只农左右，那接下来就是我们第一把看到那个一波，对。对，等等要来了，哎、欸，没有，他第一把不是这样子，他第一把是，没有，他第一把直接一波才开三矿的。对，哎，他第一把他是一凤凰两先知就过来嘛，但是什么东西都没有弄到，然后还被逼一个 recall。那这一波过去，那个虫族压力会非常大、哦。对，其实你直接看这边人口就知道，现在这个人口神族还领先，对，就他前期杀很多了。对，哇，而且其实这边确实的科技很快、欸，哎，他的。七分半的时候，他电已经在研发了，事实上是快的。对，我这波给你压力，这波压力很大哦。好，虚晃一招，他会继续打吗？看他这个正面的那个兵种，感觉不像是要打一波的感觉。其实我觉得这一波他如果能打掉矿，我都觉得赚。你怎么看？啊，他就是来打矿，他打我觉得把矿打掉就很赚。他走，因为他闪电好了。对，然后再往后说，他等闪电好再来。对对对。这样其实就有点是他想要打的感覺，但是要走了，好，可以。我这一波真的不错，钻四矿，然后五矿又炸掉，那个工虫一个保护色居然没死。好，这样这边是空，小心，这是
来操作一下，骚包，还来骚包，两只狂战士换了大概一坨狗吧。实况这边应该是守住没问题。这边要来打吗？守住应该是没问题，闪电都好了。下一波就来真的咯，对，下一波有电就不一样了。对，等等 A 过去的时候，他可能会把 VS 放，哎，没有，把那个 VF 放下去，准备要把那个暴风剑先做出来。可是现在重组根本压根没三矿哦，对，他也不用出暴风剑，他等等这正面直接打一波就直接打死。我觉得这一场完全在 Chip 的节奏上啊。现在神族就是要这样打重组。对，你若不是这个节奏，那就是第一把那个样子。因为这场很明显就是 Chip 是完全掌握对方的动向了，再来就是对方要出门也都被天启照到了，然后他第一波压制也很顺利压掉四矿，然后五矿也炸掉了。刚刚是一次打掉两个矿，四矿跟五矿。对，然后现在一攻领先，二攻正在提。可这一场对方好像感觉是要，我觉得还是大量的狗跟赤蛇哦。哎，先知，刚讲完，这两只先知很重要呢。他是可以一直 VF 还是放提供一些视野，推出去是没有打，再推出去把 VF 放下去，保个底。完了，我觉得有第一把感觉，你知道吗？有第一把感觉是不是？就是如果这时候没有再打出什么决定性的会战的话，那接下来就是大龙。其实我觉得刚刚可以打哎、欸，因为他刚刚人口事实上没落后，而且电也够多啊，为什么不打？他现在在地图上，他觉得不够稳吧？还是要等二攻啊？那个时候离二攻还很远，而且对方是没攻防的。哇，这次狂战士又送了一点。好，现在三本又要快好了。好，这边一样、哦，另一面的人机，震荡我做骚扰，主矿把你的布德切的叫啊，是谁？他一定没看到，可怜，可怜，光是会艾尔。这边他还分两边呢，他还分两队在控，上面一边，下边一边。好，圣母剑做出来，闪追也提了，闪追他如果提闪追啊，他就是要直接刷追猎硬刚刺那个大龙，对。他不是要打用暴风剑，他是用那个追猎直接硬跳的。那也就是说他一波了啦，他等到前线的话，对，如果对方有大龙，他就直接线刷追猎了。哎，这波吃超大一波了。对，哇，舒服。对，看来应该是要直接一波打死。我等一下这个怎样？分两坨，这超难控的哎。会不会一回神，全部都被用光了？会不会他七千一？好，前面很多不朽者挡着，哇。我觉得不朽者都把毒包吃掉了，对啊，然后下面矿打掉，不愧是七千亿的神族，家里也防住了，漂亮。哇，这被晋升了，哇，不朽好像死光了，还剩一点点，不过下面狂战士肆无忌惮切了，对，应该是要结束了这把。哇，毒包好卖，先刷狂战士，他看对方没大龙，所以不需要刷追猎，对。哇，这边好像要打出去破口了。好，应该带走。这边可以看到人口直接一个直直我。这边也是打出出局，恭喜 Chip 2-1 team 牌啦。虽然说重组打神族的大后期，就是像刚刚看到那样，好像神族没什么解，但是前提是你要能够到大后期。就像那个像 Chip 这两把都是。在中那个前中期就已经取得蛮多优势，所以中期那一波打过去的重组其实很难抵抗的。像Eraser这把，因为前期有亏到被先杀蛮多的，然后又被骚扰几次，所以他的那个三本一直没有办法去，没有多余的钱去提三本。他如果早点提，那他可能前面就死了。对，因为他少那些钱，比你这边比你少蛮多的嘛，所以压力很大。是的。不过确实这一场 Chip 他真的是从头到尾掌握到最后啦，虽然说后面感觉有点好像要慢慢被 Eraser 归到后期，但是他最后那一波事实上他自己分两波兵去打也是打得蛮漂亮，对，而且他中间那个进攻的时候中间吃一大波嘛，对，那波很关键。好，那我们先稍微休息一下，等一下精彩比赛等一下回来。
好，大家晚上欢迎收看 WCS Global Final。那目前进行到的是第一组的对抗，那目前 Triple 2比1已经听牌了。那看一下这一场 Triple 又会准备什么样的战术？那大概在刚上一盘哦，事实上 Triple 是掌握大部分的行动，而且对于对方的部队位置、科技状况也是蛮清楚的。目前这几场我看起来只有第一把是战术失败，没有，第二把也是，第二把是提速狂，然后引刀嘛，刀 对，但是然后第一把是他，其实他第三把才是他平常的打法，嗯。然后他第一把是把他第三把的打法变成是一波，所以第一把跟第二把都站出去，反正第三把是刚刚那个代场是正常打，对，就是比较偏硬的打法。那第四把看什么图？哦，血战 disco 哦。好，在地位右下方啊，是 Junior Green Wings 的 Junior Green Wings Trap。好，在第五左上方，这是 Elaze。如果是这张图的话，我觉得他用刚刚那个打法的可能性还蛮高的。嗯，就是三先知，然后 VR 三开。Elaze。因为这张地图其实还应该算还是蛮好闹的吧，对不对？为何 Nice 这是美国？这问我怎么会知道呢？因为他要练习啊，他要练习，没错。他练习什么？练习他的空军。最近有比赛吗？他凤凰。谁说没有比赛就不能练习？他有啊，他有比赛。而且我记得没错的话，第二届战队联赛要开打了。他礼拜一就有比赛了，这样。看一下哦，所以我明天又可以看到他的比赛。没错，你是不是很开心啊？两天好像不是很喜欢、哦。每个礼拜最期待就是礼拜一看 Nice 比赛。啊，原来是这样子啊！狂炮啦！好，走。所以他只是盖一个哦。应该是没有要继续了，他就只是把二狂劈退，可以一个光炮加一个水晶塔，达到他要效果，超赚。很赚，对，超赚。啊，看到对方下张潮，要不要盖瓦斯？啊，没有盖瓦斯，超赚，这完全就是白送的，你知道吗？好，然后这边，哎、欸，他怎么没有去三狂那边？稍微看一下，没差吧？啊，可以，他已经达到他的目的了。反正我本来就只是看你有什么反应嘛，把你二狂给炸。没错。然后这边还可以看你哪时候出门。对，哎、欸，真的超赚的。那这样的话，等等应该是会下一个 VS， 然后出先知来防那个蟑螂。那现在因为没有气，所以还没有办法盖 VS。他等等还要用那个教室去骚扰，给活路啊。这有点尴尬。海上来还要开个视野，不想给你白打。啊，护都被打掉了。好，不过这边可以看到教室来咯，不来不及。那教室去三矿吧。对。哦，这边第一时间已经变成九尾虫了。对。好，看到九尾虫了，喷。走。好嘞。好，同时间加点 VS 已经盖到一半咯。这样的话，等等应该是出先知，因为对方九尾兽。谢塞农。不要变爆子炮进攻。好，那这边飘进去，两个教室往后拉扯，哦、这应该是会进去的。哦，不过这边有狗，这边有狗，再飘，往下拉，啊、走掉吗？应该会进去吧。看进去还有机会杀农。好，这边有一只，两只哦，那还可以啊，三只。这边还而且还侦查到那个是没有第二本，对，我、哦、这也很赚哎、欸，因为他那两只就事实上有一只已经残血了嘛，对不对？进去还杀三只哦。好，那这边第一只先知已经出门了，来直接往直奔三矿，
那目前主控是没有包子，哎、欸、有包子盘虫，两只妈妈。我、哦、这边走一只妈妈，这样到的话应该可以顶着妈妈的火力去杀哦。应该不会这样做哦，没有杀。我觉得他应该是不会。啊，有个角度可以，有个角度，上面左上角那边。对他有可能会考虑一下左那边，哦，他杀中间的。哎，全部都变了。Hello，Hello， 变了。好，两次，这样也赚啊，这样也赚、啊。因为你变的取消还是要花钱嘛。好，一样，三仙之 VR 开三矿。感觉上节奏好像又在 Trip 这边了。嗯。欸，其实这样算下来啊 ，Trip 这市场几乎都是打不一样的节奏的东西，我发现。对，但是最后还是会到。就是这个东西，就是用先知来打。哇，这个角度，哇，这个操作的好啊！七只先知在操作的时候，它有先知的特性是，你若停下来再动，它会有一个加速度。对，就是你会，我意思。所以你要你先知要操作好，你必须要让你的先知不能停下来，一直在你要动，就是你要，比如说右键点右边，然后左键去点它的。他的工兵这样子，就是你要保持这个节奏，让你的先知是一直在移动，不然就会变慢，就很容易死。哇，目前杀十二农哎，很赚哎、欸！再来一轮，哇，再四只飞过去，赚翻了呢。哇，这边是要再两只教士去杀农民。recall 吗？没有，不用不用，这边不用，这边不用 recall， 这边够远，别的屠宰要，这张都不用。然后回等一下护盾，等一下魔。对，然后等一下那个先知，教士一丢下来以后，先知就再去杀农民。对，好，那这只狗来，至少看到对方三框要开好了。没办法，无力可回天。哎、欸，他也不知道那个三框是开真的还是开假的。对。但是基本上都会先当作是开真的。好，头两只教士进来。对，然后这时候他先那个 shoot 再一只，他的先知可能会动一下。哇，好骚啊，这个。然后再走，跑，拜拜。哇，这再杀一只，两只教士杀七只，没死亡。啊，虫族杀打神族难，就是难在这边。对，就是难在这个前期中期，神族的骚扰你要怎么样可以守住？而且他有时候是骚扰，有时候就是一波。然后等你没有发现的时候，拜拜。我看你打的是血多那一只硬点。有的，他后来改了，他原本不是打那一只。哦。不过虽然说死了两只先知啊，但是事实上杀十八农很多啦，杀三十农。但是伊雷泽就是也没有在生病，他就是一直按龙。他无奈啊，一直按龙，他也只能按龙而已。没关系，大家这一场可以看到 Chip， 下一场你们就可以看到洛格，好不好？其实我真的很喜欢洛格的打法、欸，我觉得洛格应该这样讲，从最早他出来的时候，我就觉得他的打法是很有侵略性跟创意性的。嗯，我记得他好像是第一个用虫洞白身的人，洛格吗？对，在没有人用的时候，在那个虫之心的时候，对，他是第一个用的人，我记得很清楚。然后他也是第一个用这一招打人类的。然后那个飞天白身虫好像也是他第一个用的。对，就他是一个很有创新的、欸。我好奇问个问题，他是不是虫族都没有被淘汰啊？现在虫族吗？是，全部晋级。我想想，是，有、哦，萌萌，不好说。我跟你讲 ，Elisa 在这一组也是有可能晋级的。啊，这个应该是挡不住了，带走。哇，这个完全就是前面被一直杀龙杀到后面欲罢不能，直接被一波带走。啊，我们这边恭喜 Trip 好3-1击败了 Elisa， 我可以说。要说是实力碾压吗？啊 ，Trip 确实就是这个实力，就确实是比较强。这一场比较，应该说后面那几场 Trip 赢的就是神族打虫族，能够赢的样子就是长这样。对，就是前期各种转转转转，然后最后推在中期那个刚那个组合推这边一波，虫族挡不住。我觉得这一场就有点延续上一场的感觉，嗯，只是他节奏稍微变了一点，因为他前面用光炮去骗你嘛，对，然后让 Eraser 稍微，那他不是骗他，是真的，真的，真的是用，然后确实 Eraser 的节奏有被打乱到，那个地方我觉得 Eraser 的二矿我觉得炸早了，他其实再看一下吗？他炸了早，好处是他可以早点下战分场嘛，对，没有，他先去下另一边三矿啊，他的对，因为他的那个
那个狗子也还没好，所以他炸的话是招你可以开三矿，但是他炸的话变成神族可以，就是直接两个也是一样，他两个水塔就可以直接取消，而且他已经因为他的目的已经达到了，没错，所以神族也可以早点换招。其实我就觉得他可以看能不能逼那个神族让那两个水塔盖起来，盖好至少不要让他取消嘛。对 对, 对，这样子我觉得对他前期比较不会那么困。没错，好，我们看一下Trap和骚扰问。So first of all, congratulations, Trap. This is your first ever WCS Global Finals. What is it like to start off with such a great start? 일단 축하드리고요. 이게 첫 블리즈컨이잖아요. 그래서 이렇게 좋게 시작한 소감 한마디 해주세요. 최근에 성적이 좀 많이 부진해가지고 많은 분들이 걱정하셨을 것 같은데 저는 그래도 준비하면서 일단 첫 경기는 이길 수 있다는 확신이 있었고요. 그렇지만 아직 남은 경기 수도 많기 때문에 아직 긴장을 놓아서는 안 될 것 같아요. So he said, recently I haven't been performing that well, and so because of that, I think that there are probably a lot of people that were worried about my performance here. But that being said, when it came to this first match against a laser, I was feeling incredibly confident, and I knew it would work out well. That being said, of course, there are still many matches left, so I'm not gonna, you know, get comfortable. I'm gonna make sure to stay focused because I know I still have a lot more work to do ahead of me. And in this series against a laser, I want to bring up map 2 because you showed a really interesting Dark Templar strategy. I was hoping you could talk to us about that game. 그 2세트 때 이제 그 암흑기사를 되게 돋보였었는데 그 2세트 때 전략 대해서 좀 얘기해 주세요. 이게 요즘은 잘 나오지 않는 빌드인데 약간 요즘에는 선 돌진 광전사보다는 바로 직전 간드랍을 하는 경우가 많아서 그래서 약간 한번 꼬으려고 그렇게 했는데 상대방이 그대로 속아서 잘 먹힌 것 같아요. So he says this isn't really a build that's used often, especially lately. I feel like nowadays what we see instead of charge lots is we see Archon drops. And I think because of that, I thought to myself, okay, I'm going to use this strategy. And I think that he didn't expect it. And that's why it worked as well as it did. And of course, if you want to make it to the round of 8 for the first time, your first ever WCS Global Finals, you need to take out one of these two opponents. One is Rogue, who you played recently at the GSL Finals. I'm curious if you want to get revenge against him or if you want to play a PvP against Neat. 이제 8강 진출을 하고 싶으면 이병렬 선수의 복수, 그 GSL 결승전에 복수를 하느냐 아니면 흑부전의 Neat 선수와 만나고 싶나요? Neat 선수가 나을 것 같아요. 왜냐면은 저그전은 요즘에 이기든 지든 하기가 싫어요. 만나는 자체가 좀 꺼려져가지고 그래서 립 선수가 올라와서 제가 만약에 이기고 올라간다면 그래도 병렬이는 패자전에서도 올라올 수 있다고 생각해요. So he says, honestly, I would prefer to play Neve. When it comes to playing Zerg players, whether I lose or win, it's just the matchup I don't really enjoy playing right now. So, and I know that Rogue is a player that even if if he were to lose and go to that elimination match, I trust that he'll still be able to fight his way through that. So I'm personally hoping that I'll be facing Neve. But for now, congratulations once again on with such a great start here. Guys, we are going to head to a short commercial break. When we come back, we'll see which player indeed Trap ends up facing. Will it be Rogue or will it be Neve? Stay tuned.